启动仪式即将开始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起行！新年快
广殿后方，未来将不仅是展示文物的空间，更结合科技、艺术与教育，成为信众与游客共同探索杜尔文拉信仰历史的重要据点。同时，它象征信仰传承迈向崭新的里程碑，让信仰在现代继续焕发新生命。在此，我们也广邀各界贤达、信众大德共襄盛举，结缘赞助，让我们的信仰文化得以传承延续推广。
的天地同耀，福气同临，让祥光引领方向，让万马也为我们新的一年送上祝福。